Hello，又回到我们熟悉的试吃环节了。然后今天呢，我看到我喜欢吃的东西，所以事不宜迟，我第一个开始啊，不然之前呢都是最后一个吃。我看他们吃，我心里有一点不平衡啊。所以我今天第一个来试吃，不管了啊 ，OK？ try 啊 try 啊，重点是左手了，好吃吗？什么来的？茄子来的，鞋子，鞋子，茄子。鞋子。我有一些菜我不喜欢吃嘛，但茄子算是我喜欢吃的菜之一啦。然后这看起来又很重口味，又适合我，所以我那一个吃下去那个味道我很喜欢。然后它又有辣，又有辣又有咸这样子，然后很重口味一下，喜欢重口味的人会喜欢。第一口，花开富贵；第二口，哇，茄子最贵；第三口，我现在吃到已经不想讲话了，都不想讲话。你很饿呀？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！居然比老鼠班有過之而無不及，甚至比我嘅初。哇，没有客气了，就这样子来了。味道是不错啊，只是卖相有点黑。首先呢，我看到茄子，的颜色看到了，哇，你看，跌下去了，跌下去了，哇。OK， 接下来呢又有蛋，可是我觉得蛋呢是配角啦，我先 try 一个茄子先。哇，好啊，有辣味，乌漆嘛黑。而且我们这边啊，全部都是爱吃辣的，OK 吗？辣度可以， OK 啊。看来今天又下大雨，又凉凉的，又吃辣的，就是哇，很爽。感觉你们的要求很低这个人有点做到失败了。啊，这边可能啊，我们大家都肚子饿了。我刚刚都已经不等这样多了，直接就吃下去了。这样子应该是不公正的评分啊，因为我真的是很饿，然后又迫不及待吃下去，4.8。喂，高啊，来，太高了。我是喜欢吃辣的，然后这一道菜有辣，所以就很适合我，有辣就加分了。本来我给一个4.5这样子啊，现在我觉得也可以给到一个4.8，因为今天的这个真的是一流啊。我给4.5分，4.5还低啊。是你的颜色不好看，辣又好像有点过辣，所以给4.5分。可是我没有评卖相哎，我就评那一个味道哎。可能你没有吃到它的辣椒，你单单吃它辣椒看，对，辣椒就很辣。 4.5有。4.5啊，跟4.8、4.5、4.8、4.5。第一次啊，只有这集你们吃不一对，第一次还没有 cut 之前就吃到差不多了。我觉得是肚子饿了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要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打开小铃铛，拜拜。